如果你和我一样，一转季天气变凉，说话和唱歌就会想咳嗽、喉咙痒，那你一定要看完这个视频。作为声音工作者，除了专业的学习发声外，你还可以做什么呢？这个视频告诉你。出发。你好，叶医生，我一直都有咽炎，然后现在一转季就老是咳嗽。可以考虑做一下相关的检查。哦，可以。拍个片，做个肺功能。可以，没问题。检查一下肺功能。报告。下个礼拜带回来看呐，你不带回来没有预防的话，到时容易复发，但是要做这些个预防啊。好，总结一下，急性支气管炎、咳嗽、变异性哮喘，那总花费是930多块钱。哎，今天比较惊喜的是，居然可以报销这么多，我才总共花了大概是380块钱左右，赞，这社保真好用。然后，如果你跟我一样也经常咳嗽，你也是一个声音工作者的话，比方说销售、老师等等的话，还是要遵循医嘱，少吃刺激性的比方辣呀、冰啊、海鲜，然后不要熬夜，然后也不要听信，比方说网上有很多讲什么用练声的方式让你的声音变得更好。下期见。